为什么香港的住房那么小，密度那么高，但依然有那么多的外来人士愿意选择留在这座城市呢？ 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颖，在香港，一个在香港生活了12年的上海人。在过去的10多年里，来香港读书的内地学生和香港引入内地的优才专才人数都呈现直线上升的趋势。他们之中有像我这样来自于北上广深一线大城市的，也有很多来自于全国不同地方的。其实每一个人也是用双脚去做选择的啦。进入香港的门槛确实比进入北上广深要难很多。除了优秀人才、优秀学生和少量的结婚形式进入香港以外，几乎再无其他途径。根据我自己和身边港漂朋友们的经验来看，其实香港确实是一个非常有魅力的城市。如果要说它的不好，那自然是高昂的房价。但事实上，以上海、北京、深圳的市中心房价而论，香港的房价确实没有那么高，且还有一半人可以申请到政府提供的房子。但是这边的收入是那里的2倍，而税收却要比那里少很多倍，所以按照收入房价比来看，其实还算可以。至于优势的话，还是很明显的。比如呢，气候比较宜人，没有严寒，也没有极端的高温，山海景的资源非常的丰富，海岸线和城市的天际线都非常的炫美。在教育上，香港居民享受15年的免费公立教育，而这里也汇聚了全世界多家顶尖的高校。民间有言，如果真的考不上排名前几的学校，转考清华北大也是不错的选择。这是因为港澳学生可以以华侨生的身份考内地的学校，会比较容易一些。至于医疗方面，香港居民享受的非常低廉的医疗服务，公立医院不收治疗费和药费，如果住院的话，每天也只需要付100多元。而75岁以上人口或者是贫困人口可以全免。担心轮候时间太长，也可以先在私立或者内地医院先做检查。公立医院是按照病情的紧急程度来排时间的。就业方面的话，香港也很卷，大部分都是6天工作制的。不过它的中位数工资在2万港币，这里指的是中位数，不是平均哦。有一点比较好的是，香港是不太有职场歧视的。像我身边的很多女性朋友都是不愿意再回内地工作的，因为女性到了30岁再回内地职场的话是非常尴尬的处境。面试官一定会问你什么时候结婚，什么时候想要孩子。但在香港从来没有人会这么问，因为这会触及到平等机会的法律。在香港的招聘也从来不会限制年龄、体重、身高、长相等等，相对来说是一个比较平等和互相尊重的社会。所以这里也有很多不同种族的人士，其实在700多万的人口中占到的比例还是非常大的。所以说香港也是一个非常多元化的社会，而香港对传统文化的保育工作也是非常好的。很多人看到这种画面会觉得香港像个18线的城市一样老旧，事实上这些地方也是为了保护香港很多传统而古老的文化。香港就像一杯酒，时间越久方越能体会到其醉人的滋味。1000个人眼里有1000个哈姆雷特，每个人喜欢不同的城市也有自己不同的原因。祝愿香港和留在这座城市的港漂们能够越来越好。感谢您的收看，有疑问的可以与我交流。小颖的香港，更多精彩，我们下期再会。